右脚踏步，保持愉快的心情，因为这个是快乐教室，要让你越来越有活力啊！耶，你至少一定要笑起来，哎，笑一下。双手前后轻松的摆动哦，运动要有效，要安全，要快乐的话，一定要先做一下暖身哦。即使是你要自己做运动，也是要做暖身哦。来，慢慢的把肩膀往后绕一下。哎，跟老师一样哦，要笑一笑哦，把牙齿露出来。哎，保持愉快的心情跟呼吸，千万不要憋气。不过跳错有没有关系？没关系，没关系哈，只要跟着我们多做哈，做一回做两回，越来越熟。来，肩膀往前绕，开始。每个人的柔软度啊，或是体能都不一样，所以记得一定要量力而为。还有，在家里做运动要特别注意，一定要穿运动鞋哈。为什么要穿呢？因为降低冲击哦。常常有人说啊，我家地板那么干净哦，我一定是打赤脚，这样好不好？不好哦，为什么？膝盖会不舒服，膝盖会不舒服，因为那个冲击，当我们脚踩到地上，那个反作用力，对，其实不只是膝盖，全身的关节都不好哦。所以你运动要快乐，一定要好的装备哦，正确的装备。来，手叉腰，脚跟往前点，右、左、右，慢慢的把我们肌肉稍微拉开一点，膝盖一定是放松的哈，这样是错的，不要这么猛，点到为止。4、3。把手放胸前往前推，开始推，扩胸扩背哈，所有这些动作都很简单，爷爷奶奶也可以做哈，加油！哇，真好，真的很好。对，那有人会觉得啊，老师你好像跳得很快啊，为什么？太久没运动了哈，会跟不上，有没有关系？没关系。那要怎么动呢？老师？轻松的动就好哦，量力而为就好。对，那也可以按照你自己的节奏来。慢慢的做，慢慢的做，很好。来，我们再做8个，7、6，可以跟着我们一起喊吗？5，来一起喊。4，可以大声一点。3，我有听到，我有听到。2，最后一个。1，来，原地踏步，吸气，手上。慢慢的做，记得你的身体要往上拉，把你的小腹缩进去。我们再做2次，很好。最后再变哦，很好，来手叉腰，右脚侧点，右、左，所以我们的重心都是在中间哦。我们慢慢的把动作加进来，像我们一般人可以做的运动，大部分都是跑步啊、走路啊、骑脚踏车这些，用到的肌肉比较少，因为只有前后的活动。像我们今天做的活力课程呢，它的脚的动作就比较多，对，不只是踏步。还有侧点的动作，所以还可以用到侧面的肌肉。那很多人都说啊，我年纪慢慢大了哈，屁股越来越大，怎么办？对啊，多动一些不同的动作。好，准备把我们的手放胸前，拳头往外打开，开始开，对，像我们手跟脚都同时在动哦，所以运动的肌肉比较多，你会觉得有一点点喘的感觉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做的暖身运动哦。有点喘又不会很喘，加油！保持顺畅的呼吸。来，我们一起倒数8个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 1，踏步右脚。好，我们一个动作一个动作慢慢的加进来哈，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哈。运动就是要怎么样？轻松愉快，要快乐哈，还好吗？我们再做一次侧点加手，直接来。所有的动作都很简单啊，小朋友也会做，爷爷奶奶都可以做哈。对啊，很好。所以运动其实不分年龄、不分性别、不分族群，想做就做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 1，踏步右脚。